我的父亲过世了，在去年之后，我梦中梦到我妈妈在梦中跟我说，我的父亲在那个被很多鸟围成像一坨云一样在往上拖。这个梦就是说是，请台长开示一下，是真的吗？就是可信度是有吗？对啊。就是说过世的亡人是吧？对对，过世的亡人在梦中，我的妈妈跟我说，我这个过世的亡人在被一群鸟，就是这群鸟往上。对，那有这种可能性的，就是两种，一种嘛就是他曾经救过很多鸟，比方说举个简单例子，猎人来打鸟了，对不对啊？对，他只要通知当时的意念，我想不想让这些鸟被打死，对不对啊？他只要摇晃下树或者他讲话吹个口哨，可能这群鸟就飞掉了，他就是救了这群鸟了，就这样。还有嘛，就是放生鸟也有，这第二种情况是不是可能就是在他过世，可能我家中为他放生，还有就助念对，都有可能，有可能，对吧？完全有可能，也是可能就是给他画小房子就起到了作用。对。好的，感恩台长。今天很激动，因为第一次打通嘛。好的，感恩台长。好，但是浪费其他时间了。也感恩台长，也再次祝之前那个印尼法会圆满成功。好，还有现在再预祝3月份的那个应该是日本的法会吧，也圆满成功吧。好，谢谢感恩台那个观世菩萨。今天所问的问题由我自己问的所承担，好吧？有速度法的地方也有我承担，自己的业己背。好，感恩，不耽误时间了，好吧？谢谢，感恩，拜拜。